漂亮吗？你看远远的有没有那个帐篷？我们今天要住这里哦。老板，你知道帐篷在哪边吗？不知道，看得到帐篷在哪边？在那边。你看到一些吗？没有那一种，我们不知道是住哪一种。然后这个灯，你看造景都有小小帐篷，很可爱。你看它才到你的腰而已。就坐到刚刚那里，你从后面绕。你看，这就是我们要住的这种。我们就在地干了，好。你不会坐这个吧？我们住110那一个，那一圈，以为厕所是在帐篷里面，结果没有，后面还很多。那边是 lobby， 橘色那个是厕所，这栋。露营，是你要的吗？这不是我的，只在解释。那你的期望是什么样子？厕所。进去啊，打开给我看。就这样子而已。对啊，我进来看就这样了。这不是我在网页上看到的啊。有一小兔子哎。我记得我在网页上不是看厕所就在旁边。女生的厕所洗澡间，让你换鞋子、洗手。一边是洗澡，一边是厕所。洗澡，左边置物柜，可以透到对面，不是真的镜子。六间让你洗澡，只有这一间空间最正。这里给你挂衣服，放东西。一点点就是游泳池。看到了，我刚好在看后面。好坏哦你！我在看后面啊。下去游泳，快点！把你刚刚不都整个人掉下去了吗？我都不是。快点！快点游！
刚看我觉得它水蛮干净，因为太冷了都没有人来游啊，水很干净。快点，我就走了。你不要了，那走了，我们要走了。要等候。水有没有很冰？这个好玩吗？好，这很难站起来。不要站，就是要让你躺着摇一摇啊。这下面有。让淼淼都碰到脏东西了。这样舒服吗？好舒服，可是帮我摇。你看你这样看过去就是漂亮的风景哎。所以说他这样在生活，用石头生活。我们就住在马路边，一整个晚上都听得到车子来来往往、摩托车骑来骑去的声音。有戴耳塞还是听得见一点点。这边是厕所、洗澡浴房，隔壁人家绕一圈。就这里。棒棒糖明明在这里，他有拿了吗？我拍不到。你有拿到啦？拿了。你开心了。可是妹妹都没有听你唱哎。Say cheers. Say cheers.
然后让这边可以倒着让倒一圈。Bye bye. Have a safe trip back to Bangkok. Sure, you too. To Udon Thani. Bye bye.